康哥的《碟中谍六》全球热映，人人都在赞他宝刀不老，但他的前妻凯蒂·霍尔姆斯却偏偏这样的帅哥不爱，变成重口味，爱上了黑人影帝。凯蒂和黑人影帝很来电，现年39岁的凯蒂·霍尔姆斯长相甜美娇羞，阿汤哥也正是看上了他纯洁的一面。然而，两人却在生下爱女苏瑞之后分道扬镳，如今妈妈爱上黑人影帝，不知道小苏瑞怎么想，喜不喜欢这个黑人叔叔呢？清纯的母女俩，可惜妈妈爱上了黑人影帝阿汤，在事业上很拼，甲片不断忙到断腿，凯蒂却是在这几年玩得很野，甚至秘密恋上了黑人影帝吉米福克斯，两人被拍到公开示爱剧称，两人经常被拍到双宿双飞，爱意浓烈，凯蒂更是思想何人评价，福克斯能给他带来前所未有的天堂般的感受，他说那种感受以前从未有过，两人被拍到双宿双飞，凯蒂这样评价可能是出于无意，但无形中打了阿汤哥的脸，让大帅哥情何以堪，毕竟他们两人也曾经如此恩爱过，曾经爱过的俊男美女。